妖鬼祸害人还能有什么事啊？我虽然询问，但是心里也有了一个大概的猜想，应该是死了几个人吧。但是坐在床边的王朝抽了几口烟之后，却是给了我另一个答案。女寝室那边有三个寝室的女生全部都被破处了。听到竟然发生了这种事情，我面色一变。啥？你确定这不是人干的？王朝摇了摇头。肯定不是，这件事情明面上虽然没有被爆出来，不过确实在学校里面传开了。一共三个女生寝室，最开始的那两个寝室的女生被破了之后，并没有一个人说，这件事都是去年的事情了。毕竟女娃儿对这方面都十分看重，就算发生了各自都会隐瞒，再者事实之中也没有男人真正对他们做过什么。不过就在前几天，因为有些偏远地区的学生提前来校了，学校直接安排他们先在学校住下了。但住下的第二天，一个寝室又发生了同样的事情，人一多了总有人捅破这件事情。剩下的女孩子得知原来身边这么多人都有同样的遭遇，自然就去给学校反映了。原来是这样啊，斩妖除魔这么多年，杀人害命的妖魔鬼怪倒是遇到过不少，对女人做这种事情的东西我也是第一次遇见。你有头绪没有？王哥，你太看得起我了，我可不是你，年纪这么小洗经伐髓都结束了，我对付只普通厉鬼都吓得够呛，我来找你顶多就给你打打散。这样啊，都是同龄人，而对面的这个连我少年时的水平都达不到。仔细想想，能够成为四川番长的弟子，对于修道士而言那是多么宽广的一条康庄大道啊。不过王哥，你倒是可以去女生宿舍那边看一眼，我在你来之前打听了一些消息，女生寝室楼有点奇怪，既然你都这样说了，那我们先过去看看。说完我将衣服被褥放到了床上，便随着王朝前往了女生宿舍楼。在路上，王朝也将这座学校的建设历史给我说了一遍，怪异就怪异在建这座宿舍楼的时候。学校成立的历史很短，就这几年的事情。当时学校这个工程承包给了成都当地一个建筑公司，一共修建了两年时间，但是临到最后啊，就剩这女生宿舍楼了。前三层楼都建得十分的顺利，但是轮到这第四层楼的时候，不论建筑队怎么建就是建不上去。比如啊，当天采码好的墙第二天去看的时候直接就塌了，就算是用一些比较强力的手段硬生生地派人盯着这墙体水泥凝固，但是要不了多久墙直接就崩了。更甚，到了最后之前修好的三层承重墙也是直接崩裂，压根就交不了差。不过最终四层的女生宿舍楼还是建好了，宿舍楼位于东北位。看到了这个方向，我心中也是了然，为什么会是这个地方出事儿了。来到了寝室门前，我环顾了一眼，偌大的宿舍楼很是清冷，没有半点的人影。寝室没人吗？女大学生本来就不多，一层楼都没有住满，学校直接安排到别的地方住去了。我点了点头。是啊，这个年代愿意将一个女孩子供上大学的家庭实在是太少了。看到这满是朝气的大学学校，没来由的突然想到王晴天这个小丫头，那个每次遇见我都带着腼腆笑意的单纯丫头。三年时间了，也不知道这丫头过得怎么样，等到五年后回去，到时候一定把她给带到城市里来。当初走的时候，这是我亲口答应过她的承诺。王哥，怎么样，看出什么了没有？我摇了摇头。白天很难看出什么情况，真想知道这寝室到底是什么邪祟害人，我看还得是晚上进去一趟才能知道。却也就在我说完这话之时，不远处突然传来一道嘹亮的喊声。嘿，你们两个是大几的学生娃呀，跑到女生寝室后边来干啥呀？我循声转头一瞧，顿见一个大腹便便的中年人走了过来。校长？看到这副模样，我直接脱口而出。嗯，你怎么知道我是校长啊？我嘿嘿一笑。就您这样子，就算不是校长，最次也是个教导主任。马屁这个东西永远不过时。中年人一听我这话，顿时呵呵一笑，脸上的严肃啊顿时消散了几分。哎呀，猜对了啊，也没猜对，我是副校长。哎，你们两个应该是新生吧，赶紧离开这儿啊，这女生寝室啊最近出了些事情，我估计你们也听说过，要是被有心人看到了，免不得怀疑寝室里边的事情是你们干的。从面相上来看呢，这个校长是属于那种比较正派的人，眼下也是在好心地提醒我们。校长，你也看到我这一头的道士发髻了，我其实是个学道的，之所以跑到这边来，就是为了调查这件事情。这件事情
其实并不是人为的。我如果说是鬼或者妖怪干的，不知道你相不相信。我确实不知道该用怎么样的方式让一个受过资深教育的大学校长相信世界上有神鬼这件事。索性啊，我就开门见山地说，信不信我就不管了。但是让我怎么也没想到的是，校长并没有如我预料那般一脸的不可置信。小师傅，你真的能帮我们学校解决这件事情吗？看到这校长对我甚至没有半点的怀疑，我眉头顿时一皱。你，校长，你也信这迷信？因为我的出身呢，所以我信这些。哎，这件事情啊太奇怪了，三间寝室的女生全被强暴了，如果真的是人为的话，咋可能不被发现呢？副校长说完，从包里掏出了一盒烟。在抽烟的过程中，我这才明白一所大学的校长为什么会相信这些东西。他是农村出身，最开始在成都一所中学任教，后来因为相貌堂堂被一个家里挺有背景的女人看上，这才一步步的走到如今这个副校长的位置。但是不论如何，能让一个知识分子对玄学深信不疑，那么必然是被什么事情把他之前的价值观狠狠的给强奸了。那个小兄弟啊，刚刚听你说能解决这件事情，应该没问题，不过今天晚上你得让我进宿舍楼看看情况。听到我这话，副校长连忙点头。哎，这个没问题，你赶紧帮着解决一下吧，这个影响啊实在是太恶劣了，这件事情已经在学校传得沸沸扬扬了，得赶紧解决然后辟谣啊。如果帮你们解决了，有没有报酬啊？倒不是我贪财，师傅这一走也没有留给我多少钱，我一个男人都无所谓，但是家里还有个李恩姐姐啊，我吃糠咽菜不要紧，让她吃那可不行啊。校长一听这话笑了笑这样吧，要是解决了的话，我给你500块钱，你看够不够啊？500块，成交。将事情商量好了之后，副校长便带着我们前往了校长办公室，毕竟这种事情啊，总是需要跟校长汇报一下的。随着敲门声响起，里边便传来一个中年女人的声音，进。等进门便见一个大概50岁的中年妇女正坐在办公桌前办公。陈姐，女生寝室的那件事情我已经找到解决办法了。这陈校长的交流方式，我都能感受到这个人的性格应该是十分的高傲。我已经报案了，让警察来处理就行了。那一起特大迷奸案，你能有什么办法？校长，警察来了也没有用啊，那压根就不是人干的，那是一起灵异事件呢。我们这一批的新生里边正好有2个道教弟子，哎，今天我在女生宿舍楼那边恰好遇见了，他们肯定能把这件事给解决的。你好歹也是个副校长，咋跟农村那些愚昧群众一样信这些迷信？你读了这么多年书读到哪里去了？不是，陈校长，我……副校长面色尴尬，才想解释呢，校长似乎想到了什么，眼中闪过了一丝嫌弃。哦，我忘记了，你本身就是从农村出来的，骨子里附带着愚昧也很正常。这话就跟一柄利刺一样，直接把副校长给讽刺的说不出话来了。阶级无处不在，或许是因为出身的原因，惹了这校长一直看不起人农村出身的副校长。至于我在听到这番话之后，眼神虚迷，开始不断的打量着这个高高在上的校长。毕竟他这一番话不仅仅骂了副校长，同样也骂了我。不过经过了几年的岁月，我现在也不像是12岁的时候，这心里一不痛快就乱杀人了，只是心里啊有些不爽罢了。但不知道是因为我这眼神太锐利，校长的注意力顿时又打向了我。之前你说你是在女生寝室遇到的他们？没错呀。一个男人留那么长的头发，没事跑女生寝室那边干嘛？一看就不是好东西。警察马上就要来了，不准走哈，说不定这两个小子就是那个祸害女生寝室的强奸犯。我日你妈哟，你他妈的是家里男人出轨没人指认你是吗？张嘴就来。或许这只是一句骂话，但是我却清晰地感受到这个女校长情绪波动很大，有一种被戳破了心事恼羞成怒的感觉。你看看这说话真是粗鄙，一看就是个强奸犯。警察马上就来了，我学校不欢迎你们这种社会上的垃圾，这年头真的是啥人都有。您怀疑我们有您的道理，王朝闭嘴，这是我们学校的校长，你一个学生有你这么辱骂师长的吗？我在我的言语之下，王朝还想继续地问候这校长，但是最终还是闭上了嘴。
眼下他看向了我，眼神有些憋屈，自是一肚子的抱怨，估计啊是觉得我的性子太柔软了吧。不多时，几个警察就来了。这校长自然对刚刚王朝的怒骂怀恨在心，警察一来就开始将矛头对准了我们，言语之中明里暗里无不是在说我跟王朝就是那两个强奸犯。不过好在前来的这个刑事组组长还是比较明事理的，这个组长名叫吴建军，我们跟其仔细的交谈了一番，洗脱犯罪嫌疑之后便离开了。但是临走之前，我还是缓缓地转过了头，眼神虚迷地看向了那个还在滔滔不绝地跟警察说话的校长，随后便扬长而去。出了校长办公室，王朝对于刚才的遭遇脸上还是有些气愤。妈卖批哦，这个死老婆子帮他解决学校里边的事情，他竟然还栽赃我们，要不是那个警察明事理，我们两个非得被警察带回局子审问。好了，眼下解决事情要紧，如果没有学校支持，等到晚上我们只有偷偷跑进去了。两个小兄弟啊，莫急着走啊。我这话才说完，便听见身后传来那副校长的声音。不是不准我们进女生寝室吗？你还跑来找我们搞啥？王朝被刚才校长气得不轻，因此眼下语气有些不善。哎呀，既然征求不到校长的支持，我这个副校长总归还是有些权利的嘛。两个小兄弟啊，处理这件事情需要啥跟我说就行了，瞒着校长我们偷偷的把这件事情解决就行了啊。毕竟啊，学校里边还有这么多学子呢，你们就帮帮忙嘛。我跟王朝互相的看了一眼，随即就点了点头。有着副校长帮忙，那接下来必然会少不少的麻烦。不过在此之前，校长，你能把那些被莫名其妙失身的女学生带过来几个？我想先问一下。自从五年前差点被那两只跳尸整死之后，之后再处理事情我都谨慎了很多。没问题，你们跟我走。之后我们便来到了副校长的办公室，抽了两根烟后，便听见过道处传来了一阵阵的脚步声，随后便见三个同我年纪一般大的女孩子走了进来。瞧着三人皆是一脸的忧郁，显然这三个人就是最近被暗处那只邪祟侮辱过的女孩子。副校长有些心疼地看了眼这三个女孩子。小师傅啊，我已经给他们说过了，你问吧。我点了点头。我是个道士，你们所遇到的这件事情并非人为，而是一种超自然存在，迷信说法来讲就是鬼怪。这话一出口，几个女孩子面色顿时一变，看向我就好像找到了多年的知己一样。小哥，你说的太对了，说实话我们都觉得是那些牛鬼蛇神干的事情，只是我们说了没人相信。哦，你们细说一下，当天夜里发生事情的时候到底是啥情况？这个女孩子皱眉片刻，似乎在回想着那件事，不过也不知怎么表情渐渐地变得很怪，虚掩皱眉，就好像吃了屎一样，一脸的恶心。我当天夜里发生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做了一个梦，梦里我梦见一个老头，这个老头很丑，满脸褶皱，一嘴的黄牙，模样真的很恶心。然后在梦里我就梦见他把我给那个了，但等第二天起床我才发现我的下边原来是真被强奸了。说到了这儿，三个女孩子皆是面露痛苦，显然那夜经历的事情已经成为了他们这辈子的阴影了。听到了这儿，我也陷入了沉思，能真切地侮辱到女人必然是妖怪无疑了，不过从这些只言片语里边，我还是看不出来这妖怪的实力到底是如何呀。就在我思索之时，另一个女生突然怯生生地开口。那个小哥，还有一件怪事就是我遇到的。什么怪事儿？我那天夜里上厕所的时候，记得应该是12点钟了，我突然听到隔壁粪坑有人在哭，哭得很凄惨，当时我就好奇看了一眼，但等我去看的时候里边竟然没人，但粪坑的哭声却没有停，当时就把我给吓惨了，我赶紧就往寝室跑，不过等跑出厕所的时候我还是转头往后看了一眼。这个女孩子的声音本来就小，您讲到这儿，不仅是她的眼神越来越惊恐后怕，语气也变得颤抖了起来。我看见厕所那黄灯下头竟然站着个男人，那个绝对是鬼，因为那个男人脸特别的吓人。怎么又是男人了？之前不是老头吗？女孩子恐惧未尽，摇了摇头。我也不清楚到底是咋回事，梦里的确是个老头，但厕所里的那个的确是个男人。听到了这儿，我自顾掏了根烟，再次的思索了起来。这事情的成分有些复杂啊，按理来讲，既然处女膜能被破坏，那必然是有实体的，祸害这些女生的东西应该是一只妖怪才对，但如果这女孩子没看错的话，
这个男人应该是一只鬼。一个老头，一个男人，难道这栋宿舍楼里边有两只脏东西？又他妈是团伙作案？不对，这事情有蹊跷，等今晚上去女宿舍楼里边看一眼，就什么都清楚了。事情问到这里，基本上就没什么可问的了，这些女孩子们知道的也很有限。等到三个女孩子走了，副校长问道，小师傅咋样啊？听出啥情况了没有？我摇了摇头。这样，我先回去一趟，等到半夜12点的时候，我进一趟女生寝室，你安排一下。好，没问题。说完了，我便出了学校，往家方向而去。回到了家里，李嫣姐姐正躺在床上悠闲地看小说呢，听到说我要去处理邪祟，顿时合上了书。危不危险？我跟你去一趟吧。我摇了摇头，应该不需要，带上他们四个就行了。说完，我便看向了正坐在角落搓麻将的四个妖怪。嘿嘿，子墨，我是狗熊，你是不是出老千了？把把子墨，干活了，打个锤子麻将。几个妖怪看到了我，哪里还敢继续搓麻将，连忙起身附到了我的身上。之后我便挎着唐刀离开了家。来到学校，这校长倒是个厚道人，提前就给我付了250块钱，顺带还给我买了包中华。中华是国烟，无论在哪个时代那都是顶级烟草。就这样在办公室一直到天黑，直到11点的时候，我觉得时间差不多了，便随着副校长再次来到了宿舍楼前。只有到阴气最浓郁的时辰，才能真正的看清楚寝室楼里边到底是怎么个情况。您进入寝室，顿觉一股十分阴冷的感觉，整个过道伸手不见五指，虽然有灯，但是我却不能去开，只得是趁着外边透射进来的一丝月光勉强的走着。说句实话，这种地方给人的感觉啊，真的是有些恐怖渗人。倒不是因为什么所谓的阴气浓郁，因为像学校寝室这种设计格局本身就形成了那种十分压抑的氛围。过道细长幽深，站在这头看黑黝黝的尽头，总是觉得下一刻可能窜个什么东西出来。之前那个女孩出事在厕所，想了想，我点燃了一根烟，烟入肺之后，我便朝着厕所的方向缓步而走。时间一点点的流逝，很快便来到了12点钟，我靠在了墙壁，索性就坐了下来。等了这么久，心里不免有些烦躁。注视着对面寝室窗外投进来的月光，我又点了一根烟。那女生不会是看错了吧？都这个时间了，怎么还不见灵魂出来？我缓缓地起身，才准备去别的地方看看，但也就在我转身的时候，眼前出现的一幕顿时把我惊了一跳。就在我身旁的位置，只见一道人影从墙壁之中钻了出来，就好像卡在了墙里一样。还在里面藏着搞啥？吓老子一跳，有啥子事情滚出来讲。在听到了我这命令之后，顿见这鬼缓缓地从墙壁之中钻了出来。临到这鬼东西现身，我便将过道之中的灯泡给拉燃，之前不拉是因为怕有光亮惊得这东西不敢现身。不过等着四周的光线明亮了起来，我这才看清楚这只鬼魂的模样。说说吧，啥情况？我这话一出口，这鬼便跪在了地上，一个劲儿的磕头。小兄弟，我是被人给害死的，求求你帮我伸冤呐。我本来是打算先找他打听一下情况的，不过看他这副样子，不帮他完怨，他也没有心情跟我讲。到底是哪个杀了你的？咋死了的？说清楚，等我把手头上事情办完了，到时候去帮你报案。我是宜宾那边的人，之前我弟弟打工过年回来，在工地上挣了不少的钱，弟弟说带着我也去城里挣钱，我也看得心痒，于是就……这男鬼生前绝对是那种特别讨厌的话痨，说了半天全都是家长里短的废话。事情啊，大抵是这样，看到弟弟在工地上做事羡慕，然后他和他的媳妇儿就跟着他弟弟一起来到了工地挣钱。直到我不耐烦地抽完了一根烟，这才听着男鬼说到了正题上。我在工地啊，其实就做了一个月，当时全学校基本上都修好了，就剩这个寝室里了。说实话呀，这个寝室很怪的，十分的怪。听老公有讲啊，工地都是用的最新的水泥子，但是不论当天砸砌墙，第二天墙都会倒的呀。甚至到了最后啊，之前修好的几层楼直接就裂开了，最后我们没得办法，只能将整个楼给拆了重新修啊。我来的时候啊，
楼已经开始重新修地基了。就在当天晚上，我弟弟突然喊我去工地上，说老板看我努力，又是新来的，准备单独给我结这个月的工资啊。我当时肯定是开心啊，我就跟我媳妇去工地了。说到了这儿，我能很清晰地看到这男鬼身上的怨气开始躁动了起来，那本就惨白的眸子蓦地多了许多狰狞的血丝。但是就在我走到工地边上的时候，我那个弟弟突然一把将我给拖了下去。等到我死后才晓得，他故意骗我来了这工地，他事先就跟那个工地老板计划好了，准备害死我，他好得一笔赔偿金。临到了这一刻，我眉头顿时一拧，通了，一切都说得通了。这农民工一身的洞穿口原来是被钢筋给扎出来的，怪不得一直修不好的寝室突然就盖好了，原来这个工程队用了打生桩。打生桩是什么？道门邪术、鲁班书里边的一种法门。工程特别是修路或者是修一些大工程，有的时候啊，总是免不得修到一些邪性的地方上面，占了那些东西的地方，那些东西自然不愿意，这个时候他们就会作妖，让你这个工程修不起来。这个时候就需要献祭，寻常情况下其实献祭猪牛羊就足够了，但是有时候猪牛羊不够，需要活人献祭。毕竟涉及到杀人，一些工程队不可能明目张胆地杀个人留下罪证，就会直接制造意外事故，把人推进坑里边，直接用水泥活埋了。当然了，这些都是旧时代才能做出来的事情，那个时候农民工出门打工一去不回的太多太多了。当然并不是都被这个样子搞了，大部分呀，只是单纯的死在了外边。年龄大一点的人应该能体会，70、80年代基本上是能跑得掉的，旧时代很混乱，十分的混乱。临到了后来，治安渐渐的好了，就没有这种事了。如果出了这种事情该怎么办呢？参照上海盘龙柱就知道了。言归正传，我沉思了过后，突然就想到一个逻辑漏洞。不是，你小子是跟我编故事吗？不是还有跟你媳妇吗？不知怎么的，明明很寻常的问题，竟是直接激得他抱头哭了起来。我也是死了才晓得呀，我命里无子嗣啊，家里三个娃，妈逼的，全是我弟弟的，那个死婆娘她怪不得，很多时候她从外边回来，脸红脖子粗的，哎呀！弟弟把哥哥的女人给睡了，多年时间如一日，家里孩子全是他弟弟搞出来的。就算我这个人再心狠，眼下都不由得有些心疼这哥们儿。小兄弟，我的尸体就在厕所下边，你帮忙报案，把那两个狗日的送进去吃花生米吧，我求求你了。没问题，不过我帮你解决事情，你也要帮我一个忙。男鬼用他那惨白的眼睛看着我。小兄弟，你讲。你变成鬼之后对这边应该很熟悉吧，除了你之外还有没有其他东西，比如妖怪之类的？男鬼听到我这样问，眉头一皱，沉思了半天。有啊。什么东西？藏在哪里你知道吗？就藏在寝室底下，是一只鬼。不过我感觉又像是一只妖怪，这个鬼特别喜欢女人，没有女人它是不会出来的。又像是妖怪，又像是鬼，又是一个稀奇古怪的东西啊。你的意思是说，只要我用女色勾引他就会出来吗？男鬼点了点头。肯定没问题的。在这里等着吧，等到明天我就会去警察局报案。谢谢小师傅，谢谢小师傅。说完男鬼便跪下连忙磕头。临走之前我想了想，还是转头看向了这个农民工。不过那工厂老板的命你就不要想了，这个世界命有贵贱，你不过是一个农民工，所以你懂我意思吧。这个话虽然说的尖锐难听，但是现实即是如此。他不过就是个农民工而已，死了真就死了，除却家里的父母得知死讯大哭一场之外，引不起半点波澜。至于我只是个术士，一个凡人，不是救世主。帮他去警察局报案已经仁至义尽了，我不可能为了一只素不相识的鬼魂像当年帮李大富一样去杀人。鬼魂顿了顿，神情之中透过了一丝底层人的无奈与苍凉。
漆黑的过道之上，他沉默了良久，最终朝我无奈苦涩的一笑，已然认命。肖师傅说的对呀，命这个东西的确是有贵贱之分的，草民草民嘛，说起来啊，真就跟一根草一样啊。说到了这里，在男鬼悲凉的目送之下，我便出了寝室。临到外边，便见到王朝跟副校长正坐在台阶上抽着烟，见到我出来，连忙起身上前。哎，肖师傅，咋样？解决了吗？我接过副校长递来的烟，点燃吸了一口，口鼻吞吐道：今天肯定不行了，时辰都过了，等明天晚上再说吧，我顺带准备一下。副校长点了点头，这个样子嘛，天这么暗了，你们两个呀，去我家里休息吧，顺便给你们煮点饭吃啊。休息在学校里边都无所谓，不过这会儿啊，确实是有点饿了。那好，走吧。说完，我们便出了学校。副校长的家就在学校外面的一个巷子里边，来到楼下，爬上了一层楼便到了。因为这副校长媳妇儿的家庭背景，家里还是比较富裕的。也是来到他家，我才知道，他嘴里的媳妇儿比他足大20岁，已经去世好几年了。徒留他一个人面对不菲的遗产与一大堆人脉，天天的发愁，那真的好惨啊。不过除此之外，他倒是还有个女儿，我对于这种行为其实并不反感。同样身为农村人，我还是能够理解那种想要攀爬却无路可走的无力感。阶级是一道极难逾越的天堑，就好比我如果没有红军爷爷，没有翻掌师傅，或许会跟父辈一样挖一辈子的土盖头。身为底层农民，只要能跨越阶级，大个40岁你无所畏惧啊。不多时，副校长便笑呵呵地去了厨房，至于我坐在沙发上闲着没事，又抽起了烟。不过就在下一刻，一旁的王朝突然推了推我：王哥，你看那个东西。我顺着王朝的目光看去，顿见一个神龛，但是神龛之上却供奉的不是什么神像，而是一根骨头，应该是人类的腿骨。我面色大惊，这供奉的啥子东西啊？想了想，我看向了王朝：这方面你应该比我懂，看出什么没有？为什么说王朝比我懂？这样说应该就很透彻了。全亚洲所有的邪术全都来源于茅山道，但是王朝看了半天也是不置可否：应该是养鬼的一种。阴阳还是阳阳？这个我不是很清楚吗？就在我准备继续询问的时候，副校长已经是端着菜走了出来：来来来，辣子鸡，二荆条炒腊肉，来，这两个菜啊，下饭的很啊。我笑了笑，端着饭就吃了起来，同副校长闲聊着，但是注意力仍旧在那根死人骨头上边。校长，你这个神龛上面供奉的东西很奇怪啊。副校长听到我这话，也不觉得隐晦，反而是大大方方的跟我们解释了起来：你们都是行家，这的确是根人骨啊，不过我可没干啥缺德事啊，这是山仙送给我的礼物啊。山仙？这些年我经历的也不少，在师父师祖留下的志异中更是看了不少，但是从来就没有听说过有山仙这样的地仙，而且还会送人骨头作为礼物。大概是我才开始工作的时候啊，这过得很艰难啊，经常是连饭都吃不饱。不过呢，也就在我这几十年前过年的时候，哎，我这突然梦见一个男人，他说送我气运，我这辈子绝对能大富大贵，让我等到明天一早往西走2里，会有一根骨头带回家供奉就行了。哎呀，我当时啊也是半信半疑的，就去看呗。哎呦，还真让我遇到一根人骨头，后来啊我就带回家供奉起来了。说到了这里，副校长的表情也变得精彩了起来。哎呀，从那天开始啊，因为一些原因，我直接就被上面从农村学校啊调到了成都一所中学教书了。很快啊，我又遇到我那位妻子，先是从老师成为班主任，紧接着又是训导主任，又成为那所中学的校长，临到现在啊又是大学副校长啊。自从供奉了这根骨头之后啊，我这一辈子呀那可真是太顺利了，甚至连一点小波折都没遇到过呀。说到了尽兴处，副校长点燃了一根烟。这个副校长给我的感觉还是不错的，想了想还是提醒他：副校长，人一辈子的气运都是定量了的，你这很可能是将好运揉到一起用了，你知道吗？这必然是一种邪术，因为正规没有副作用的道家改运手段仅是基于自身的基础来修改的，
比如还寿生债、开财库。正规手段必然不可能达到如此的猛烈，副校长的这种好运完全就属于坐着不动钱都会自动的找上门来。嘿嘿，我看啊倒无所谓，我今年接近50岁了，如果没有这块人骨的话，我或许啊要在农村教书一辈子呢。毕竟我认为啊，人追求的并不是一辈子要活多长，如果穷苦的话，活得越长越是一种折磨，风光50年总好过孤苦百年哟。本集播放完毕，请您点赞、评论、分享，下集更加精彩。